各位好，我今天分享的题目是奈米机械人。我们都知道，所有的物质都是由原子组成的，最小的氢原子大约是0.1纳米，1纳米呢是1公尺的10亿万分之一。所以，如果一个人像地球那么大那一个原子也不过像1粒米一样所以，奈米的科技是指着能够控制原子那么小的物质组成可以被操纵的工具。奈米的科技呢，已经广泛的使用在现实的生活中，例如各种的合成材料、各类的涂料、电子晶片和农业的产品。凡是高科技的东西，没有一样不用上奈米的科技的。其中最突出的就是奈米生物机械人科技。所谓奈米生物机械人，就是可以透过人工的控制，使之进行某项任务的被操纵体。那么这个操纵体的尺寸呢，大约是100到1000纳米左右。目前呢，主要的成分多半是生化的介质，就是使用合成的生物蛋白质，或是将现成的病毒改造，然后用不同的酶或电解质来控制它，使之能够完成一定的功能。例如现在已经普遍使用的病毒载体，就是将改造过的病毒送入老鼠的 DNA 中，来控制药物的反应。最近日本的生物科学家已经成功的造出奈米机械人，可以由几百个机械人组成某种工具体，进行一项功能。不久的将来，这一些技术可以用来针对癌细胞直接的除灭它，也可以对破损的人体细胞进行修补的工作。这就有一点像在电视影集中的《星际迷航》中，那个医生可以用像一支笔一样的一个工具去医治受伤的人一样。科学的进展可以带给人类幸福，但也可以造成许多的灾难。别的不说，光是看奈米机械人的发展就很可怕。这种生物科技必须要用病毒体来做实验，而病毒是一种不完全的生物体，意思是说它无法复制自己，就要不断的去寻找寄主。那如果病毒跑出了实验室，就变成病毒的传染。而且因为它的结构简单，很容易就产生突变，就更难去跟踪对付。在研究病毒的解析过程中，不小心就会冒出无法控制的情况，而成为了恐怖的奈米机械人。
我不是说这一次新冠病毒就是人造的奈米机械人，但对于上帝所造的万物，我们不按其本性去使用，再加上险恶的人心，那才是人类的自我毁灭。好比核子物理，一面可以用在核能发电，带给人便宜的能源，但另一方面却可以做成核子武器，成为天先威胁人类生存的可怕杀器。我们必须回归上帝，这才是正道。求神帮助我们，谢谢。